哎，我才说你不在这里啊！挑战荒野垂钓，渔获养猪，把猪养到300斤。各位大哥，损失惨重了。昨天晚上这个溪流上面又泄洪下来，我现在这个鱼池已经满出来了，看来这个鱼池必须放弃了。以后钓的鱼就放到悟空那个鱼池里面去算了。今天给小猪仔搞玉米面的话，就可以少搞一点了，因为我准备把上次换的这个白菜，今天可以给它煮进去了。咱们先把这个玉米面给它发一下。OK， 先放到一边。昨天我去街上搞了一罐气罐下来，今天咱们就可以直接用上了。盖上锅盖。来，咱们把这个白菜切一下，切碎。水烧开了，用这个煤气就是快呀。我们把这个玉米面搞了以后，先搅拌一下，免得下面渗多了。剩这一点再煮半锅。咱们先把这一锅倒到这个大锅里面。OK。OK， 差不多了。这些喂小猪喂2顿完全没问题。这个煮了是要多一些。OK， 把它放凉就去喂小猪。现在这个玉米面已经放凉了，但是这会儿又在下雨了。趁这会儿小猪不在这里，我会先把这个跟它洗一下脏。哎，我才说你不在这里啊！你这个耳朵真的是太灵了吧！先给它画上来。这2只小猪，我真的是无语了。哎呀，你们这2只小猪，我真的是无语了。怎么鼻子那么灵呢？耳朵也那么灵吗？来，先把盆儿给它洗了来。哎呀！哎呀！不要叫，你们2个不要叫。好 ，OK， 我知道了。我在这里倒给他了，来，不要上来啊！等我倒出来了，来，倒出来了，来。好，知道了。哎呀，来，准备。哎呀，这2个真的是，不要踩，一会儿踩翻了。哎呀，这个猪我还是给它端到这里来，免得它一会儿搞翻了啊！今天这个猪食应该是他最爱吃的一次了，里面有他最喜欢吃的白菜。我感觉他们这个鼻子耳朵真的是太灵了。这里有个瀑布，很吵的。我说把盆儿给它洗了，然后再倒给他，再叫他们居然就听到了，直接就跑过来了。好了，等他自己慢慢在这里吃啊。我们这会儿先上钓位，先把窝子打上。今天咱们还是在基地附近钓。我们钓这个石滩位，钓一下这个障碍旁，看能不能中到鲤鱼。咱们这个就不用打太远了。高丽头，咱们再来一点老藤玉米，我就不相信守不到鲤鱼了。高丽头 ，OK， 坐等1个小时。咱们还是到这个崖壁这里，还是搞2个窝。高丽头。各位大哥，今天发窝时间差不多了，不知道暴雨过后看大鱼会不会开口。今天呢，咱们还是用到7.2的粉砖，1.2的空线，7号的海旗。咱们还是挂小麦，挂2颗。各位大哥，这里晒着太热，咱们先换到那个崖壁那里。来，这条大。中。
哦，这条又大，又是个大个头。来了，接口。哎呀，这条又大呀，各位大哥，又大又大。来，中！大家伙吗？哎呀，不是大家伙。哦，回来回来。这条大，这条大，也是鲫鱼啊！太大了！中！哎呦，这条大，来。来，这会儿这个口是真的轻。来，连杆连杆，这会儿，但是这会儿的口是真轻。来，终于来了！去，来中，又连杆了，过来过来，回来，来中。柯大哥，这会儿咱们就收竿了，好吗？今天的鱼口也还是可以。看一下今天的鱼货，各位大哥。哎呀，哎呦，又小爆了，又小爆了。这点差不多7、8斤吧。我们现在就把鱼池改到悟空之前这个鱼池来，它这个有网，以后再涨水也不怕了。看一下今天这些鱼货，看一下有多少条呢？这条大呀，18条。